여러분 안녕하세요. 大家好, 我 Stan. 昨天在介绍 8月份 回归 idol 的时候, 不小心将 The Boys 的新曲说错了。 The Boys 将在 8月7号 以新曲 8월의 크리스마스 8월의 크리스마스 크리스마스 in August 回归。 8月1号 SM娱乐公开了9月即将出道的 SM7人组合新人男团的团名 라이즈 并公开了成员们的资料 쇼타로 성찬 원빈 韩文名字跟文斌一模一样 소희 승한 은석 Anton是韩国著名歌手兼制作人允桑的儿子 因为是继2016年 NCT之后 时隔7年的 SM新人男团 所以令粉丝们网友们都非常期待我们来看一下对于公开的来自成员们韩国网友们的反应找了与曾参秀太罗非常配合的成员们这就是为什么没有公开过的练习生会有很大的冲击力 好喜欢曾参文斌 Anton的颜值 秀太罗的实力就不用说了文斌应该是颜值成员 就是典型的SM相 果然 SM就是 SM 颜值都不得了 必须要买 SM 股票了哇文斌值得拥有这个名字这照片太帅了 SM 不管是男生还是女生只要说有新人出道的话就会从四面八方跳出来算从以前开始就这样了 当然也是有哪位成员不是 SM相 长得不怎么样以前做过什么等的留言但是整体来说留言非常正面所以想要问一下华语圈的大家觉得来自成员们怎么样呢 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一集新曲 Cake 韩国网友们的真实反应 与一集夏天非常相配也符合最近的流行成绩应该会很好以主打歌来说有点遗憾无法将成员们的能力魅力展现的歌曲JYP娱乐好好工作保住女团名家的称号吧第一次听的时候觉得听两次会觉得很好听感觉是针对海外做的歌曲一样海外粉丝们应该会喜欢 JYP娱乐竟然会放弃国内好神奇我好喜欢这首歌好喜欢反复Cake的部分 能理解为什么会有人说遗憾了感觉是一首歌爆红后接着发表的后续曲 不过我是觉得这首是最近一集歌曲中最好听的先不说歌曲好不好听在韩国怎么这么没有话题性呢太奇怪了对于一集新曲Cake 大家觉得怎么样呢 最后我们来看一下引起热议的琼谷安可舞台 7月30号 琼谷在 SBS INGIGAYO 拿下一位后以稳定的歌唱实力舞蹈表演了安可舞台但是在演唱的过程中琼谷将麦克风朝向粉丝们引导粉丝们合唱的时候 粉丝们的歌声音调节拍都不一致而在韩网引起了阿米歌唱实力争议甚至 INGIGAYO 官方也置顶了阿米们歌唱实力争议的时间点而让网友们都爆笑了然后在琼谷得知阿米歌唱实力争议后就在网上留言우리阿미들노래잘해요 再次感动了粉丝们又可爱又好笑可可可因为是英文所以才会那样的再让我们唱一次吧会好好唱的不是记者你没必要这样举击我们吧这次的阿米歌唱实力争议是因为琼谷的安可舞台唱得太好引起话题后产生的幽默而已所以总结一下就是<笑>